工作太多没有时间，太忙，就算烦恼再多我也很快乐。生活就是为了金钱，到处忙碌奔波挣脱。想你能够快乐，你能够快乐，你能够快乐。也想着你们每天这么努力，看到我们这么有出息，费了默契讲出自己的想法都对，工作不分低贱高贵，相信自己的力量，相信自己的力量，相信自己的力量。学会去把护着的标准打碎，键盘交替的